妈妈在那里小吃饭的地方，压到它就不好了。这个是什么？是姜饼。吃了吗？是的。小兔子是不会吃树叶。那爱吃草的。管你了。是兔兔，兔兔，兔兔。刚才爱吃这个。丫头跟你讲话呢，关了一下。哎。哎。哎。那个空调和洗衣机那个机器都咬了，这个它磨牙，它磨牙的，磨牙棒，哎，它有这磨牙，它不需要一放到它就把家里面线咬。养多长时间了？一年了。哦，我家里面我养的兔子比它更近，人家说兔子眼睛更，你小兔子在干啥？拍照，什么东西都俊。那个一点点吧，长得蛮好。我可以吃吗？他哪位置啊？硬硬的，他就跳跳跳起来了。他不能倒的。哎呀，不是能整日能绑的，不是能少。你们都是永远。谁要来开火车呀？每次打雷他是谁打雷啊？是你家的小镇的吗？嗯。不是你不管他，那个那些喂啊，怎么弄的？原来在他家喂的，在玉林路的，在城里。后来刚刚就他不是他们刚刚的。大姐，你会这样吗？那什么磨牙师、磨牙棒买的，然后又细粮。我肯定会这一招，这个叫太后的人。关键他不跑，我以前也养过兔子的，然后放出来就跑。这兔子还蛮老实。以前养兔子还咬人呢，咬的人疼的很疼的。兔子咬人。来算盘来这边好，他们看姐姐。你爬去。别上，怎么样？不能爬，不能养它们，这个蛋壳。扔掉了，哎，哈哈哈！扔掉。哎，你也不要跟小妹妹唠，让她。来了。哎，今天现在买多少？早上买10块，我昨天买3块钱。我上次买的，我昨天在超市买的，3块9毛5，等于10块钱。你快看。那你今天不是明天穿？蛮巧的，哦，没穿好的是吧？没穿好的。叔叔，你离他远一点。啊。他会咬人。他一饥饿，他就会咬人。我知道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吗？啊，你不可以睡地上啊！那为什么叔叔要睡地上呀？我衣服脏了，待会回去洗了。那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啥呀？啊？尿不湿。